书边事，张乔。吊脚断清秋，征人倚戍楼。春风对青冢，白日落凉州。大漠无兵阻，穷边有客游。翻情似此水，长怨向南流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清秋的边地号角划断宁静，征人悠闲地倚着哨楼远望，阵阵和风吹拂着昭君坟墓，边城凉州普照着和煦阳光。浩瀚沙漠看不见军兵阻扰，边疆塞外也常有客人游赏。番人的情意好像这条流水，愿永久归附中原，流向南方。再读一遍，书边事，吊脚断清秋，征人倚戍楼。春风对青冢，白日落凉州。大漠无兵阻，穷边有客游。翻情似此水，长怨向南流。